小慧老师又到了每周 Wanna Be 的舞蹈教学，这次是第三周的舞蹈进度，我们一样从数拍开始。所以上次的进度是到八 ，in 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 ，in 的七 ，m 八 ，n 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 ，n 的六 ，n 的七 ，n 的八、一 ，n 的二。三 and 四，五六七八，接下来配音乐吧。今天这周的第二段，你们大家都已经学过了，所以我们刚刚最后呢接到这里八，接到最前面你们上周已经学过的动作，所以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 ，n 六 ，b b b， 二、三 ，n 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接走路，五、六 ，b。B B， 所以我们配音乐试试看。第三座的进度都学完啦，所以我们从头试试看配音乐。今天就到这边，一样下周见，要练习哦。